扬起前方的路，命运在等我奔赴穿越历练的远途。谁没有一身的热血起伏？不过把天赋阴雨灯火阑珊处。人生啊，哪会刀枪不入？对黑夜不屑一顾，何须锋芒来显露？偶尔绕一些弯路，就当活动筋骨。为难千钧一发，我挺身而出。暗涌上心间，我随机应变，只用双拳也不必一身凡险。暗涌上心间，又何惧深渊？不露声色，依然紧握手中拳。暗涌上心间，冷静理周全，闲庭信步，照样无畏越天堑。暗涌上心间，若逆战难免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才稳健。我叫李长寿，一个蓝星人，因种种意外来到洪荒。稳健是我的人生信条，躲避封神大劫是我的终极目标。从圣母宫归来后，我还没能在六圣与道祖之间排狼成功，又要执行护送玉帝神魂前往六道府转生的秘密任务。然而不知六道转生盘出了什么差错，竟要把玉帝和王母全投入畜生道。在巫妖大战那段漫长的岁月中，天地之间漂浮着一批无法转生，只能等精魄之力散去后彻底消亡的幽魂。为偿还巫族各部在大战中犯下的杀孽，我们的祖后土娘娘以身化作六道转生盘。自此，众生精魄有了可归之处，但祖自己却永远留在了这洪荒大地的深处。哼，把妖魂前辈，投入幽冥大不经人书生死簿直接审判，会扰乱转生之路，且此举违逆天道，巫族必遭天罚。干我何事？这。什么人？你可恶！放开我！你被众生所害，如今你还要护着他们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小子，给我等着，早晚弄死你！怎么回事？到底怎么了？六道府大乱，陛下和娘娘被困六道转生盘，必须上报。两位师叔虽被困在转生盘内，但尚能抵挡六道之力，暂时无碍。那就好。若想助陛下和娘娘离开六道转生盘，必须查清今日异变的根源。老师曾说，在巫族12祖巫中，对盘古神之道领悟最深的便是大德后土，但他所画的六道转生盘并不完整，具体弊端是何，或许得向另一位圣人请教。这件事我确实知道，毕竟上古时我与后土也算有些交集。上次差点把我牢底掀翻，这次务必小心。还请圣母解惑。哼，你见到的是后土，也非后土。你当知，世间万物若开灵智，便有七情。他们转生之时，哪怕饮下忘忧汤，没了记忆，仍会保留一丝微弱的情绪。莫非这些残存的情绪会被后土前辈所感知？不错，生灵之七情，或喜，
或怒，或哀，或惧，或爱，或恶，或欲。日积月累之下，后土的七情之念外溢，六道转生盘便走出一具化身，它承载着七情之爱。这是人格分裂啊，而且各人格还有情绪传染之能。随后又出现了七情之欲和恶，为维持六道转生盘的稳定，后土只能将其封印。此番脱困，应是大德后土出手。只是，既已封印，为何又演化出了七情之怒？众生魂魄不断转生，七情之念只会不断增强，封印镇不住是迟早的事。倘若七情具现，该当如何？全部抹杀。主人，后土七情真的不该存在吗？你已听到巫族心声，自当明白，如此方能杜绝寻思之弊端，让生灵转生更加公允。后土娘娘可是大善无啊！安静，这一次我倒要看看水神如何应对。可后土前辈会彻底沦为天道法器。这是保护生灵转生不受影响最有效的办法。但你与我们不同，或许你能帮他。你若能想出办法帮后土度过这次危机，天道定会给你降下大笔功德。这是在暗示道祖默许我相助后土。稳妥起见，得拉上大法师一起干，然后再多请些道门高手来助阵，实力强的高手，道心稳的高手，不为七情所扰的高手，还有，齐了，出发！大德后土曾封印过七情化身，眼下唯有进入六道转生盘，找他问出封印之法。放心，包在我们身上。多宝师弟莫不是忘了，来的可不止你们截教。原以为我上次在灵山的合作产劫关系会有所缓和，结果七情化身为保全自己，必会趁机阻拦，到时还望诸位前辈出手相助。长庚道友，六道转生盘是大德后土以自身所创的转生大道为根基，构建出的独立于洪荒的小世界，化身进入其中，便会与本体直接失去感应。哎，小子，这次你可用不了化身了。让本体进入一个未知的、陌生的、绝对封闭的空间，太稳健了。来了，做好战斗准备，七情之哀现身了。仅一声呜咽，就险些让我道心失衡。好在大家足够坚韧。贫道想起我龙族昔日惨状，这泪实在忍不住呀。我们也撑不住了。阵亡加散。你们先退后，与哀拉开距离。哀的情绪感染力虽强，
但看着似乎并无攻击性。能否请前辈挪一下，让我等去救大德后土？天帝亦是囚笼，他活着就要继续受苦，悲伤那么大，救又有何意义？寻宝有什么可快乐的？贫道也不太行。我也是。智王再加3，好在云霄仙子情绪尚算稳定。前辈执意不动，我等只能将您抬走了。你们在意的，终究只是他，谁在意我呢？我拥有的只有泪。前辈，你与大德后土本就互为一体，救他其实意在救您，得罪了。不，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不要！说救我，又把我关了起来，这悲凉的世界呀！唉，吃饱喝足，就静静地等着毁灭吧。云霄仙子的道心果然够稳。仙子，我最近劳心劳力，肩颈酸痛，你看能不能帮我按摩下？我这是在说什么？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早说过，靠哭哭啼啼可搞不定。不过也好，毕竟欲望是难以抑制的，努力一把，才知道什么是绝望。七情之欲。不过，普通生灵确实难抵挡欲望，但我身边这位可是道门大师兄。那个，长庚啊，后面先交给你了。唯美梦与安眠，不可辜负。别睡呀，起来打怪呀，大法师！您的欲望就只是睡觉吗？没点别的追求吗？我很好奇，你的欲望是什么？你小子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吃错药了？怎么不躲啊？老师早已知道了你的事情，并亲自出手为你遮掩，我便说服老师收你入兜率宫。长庚道友真是洒脱不羁，正说这话，怎么突然躺下了？找到了。让我看看你的真面目。啊！你一个几百岁的小娃娃，权力、法术、神通什么的不想要，却渴望追求一个吻。前辈，晚辈的欲望您看也看了，不如挪个地方，让晚辈见见大德后土。放心，七情化身交给我们，一切小心。果然，金魄入转生盘会被引去六道大门，而本体则会去往后土的神石之海。
你来了。那应是现世的七行之力吧？啊，前辈早知晚辈会来。这是人教对我的许诺。如今七情脱离封印，一切正到了应验之时。前辈，晚辈要如何做，才能助您镇压七行化身？此物生于不周山，乃先天灵根之一，可用来封印七情化身。这是先天10大灵根之首的葫芦藤。据说此藤共结下7个葫芦，每一个都是先天灵宝，而且还成为了圣人的随身之物。其中就有用来收孙大圣的紫金红葫芦。先前灵藤不知何故突然枯竭，致使七情化身从封印脱出。偏偏赶在玉帝转生之时，我以清净元神之力将此修复，或可助你们封印七情化身。晚辈定不负前辈所托，只是七行化身如此厉害，晚辈应当如何应对？稍后你们可进入我的元神查看。你需在那里设法均衡七行化身之力，并用灵藤将他们收束。你们进入我元神之事，必定瞒不过他们，务必小心。晚辈明白。若不能封印七情化身，6道转生盘将会受损，世间亡者将再也无法安息。一切都交给你们了。得抓紧时间了。大娃子，你再睡腰儿都没得喽！广成子竟然将这位大老爷请来了。长寿，我可能要费点劲儿了。再这样下去，不要说救大德后土，我们本身就要永远陷在这场哀伤的风暴中了。澹台派孟可儿求见东方院长。陈公子身上谜团不少呢。后羿宫乃是我澹台派祖师赠予东楚国的神器，为何你能来？起依恋，一点一点粉红的脸，西湖荡漾转圈圈，春风似缠绵。谁的生字于心间，不同凡响为我了解，对着铜镜刻画思念，藏起小垂涎。轩门里初见鹦鹉的眉眼，朝夕的华年，谁在谁旁边？喜欢的情节，偶尔望着眼，小穷佛心情缱绻。师兄好特别，特别求个安全，粉饰上好几道保险。忽然又不见，原来遁入心间，偷来了惊鸿一瞥。师兄好特别，特别令人挂念，像冥界的一道誓言。是命不许愿，你们不能听见，细节道路见情缘。师兄好特别，特别求个安全，粉饰上好几道保险。忽然又不见，原来遁入心间，偷来了惊鸿一瞥。
是鲜花特别令人挂念，像难解的一道誓言，是每位许愿，你能不能听见？世界